天哪，怎么办？一回家看见家中比人还高的洗衣机怎么不见了？找啊找，原来是抵不住山陀儿强风，直接被吹到自家露台旁。我搬不动哎。真的超傻眼，一旁男子似乎也很无奈的站在洗衣机旁边，用脚稍微清理现场。高雄有民众在社群上发文表示，不要再说高雄无感了，他只是出门去个卖场，回来洗衣机就不见了。还好只是在自家露台上，并坦言台风还没进来，就这样进来了，一定更恐怖。台风山陀儿来袭，南台湾首当其冲，民众在家务必做好万全的准备，将室外物品全都牢牢固定住，防止强风来袭吹落，伤及无辜。